稳稳的，稳稳。他刚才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怎么会想？你刚刚明明用吹风机吹你的身体。哦，曲艺可以，曲艺是香的。我是香的，你要我看。是不行。你好害羞。没有味道。哎呦，可以哦。没有不错啊。小鹿来闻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们小鹿一下。所有人，我们就是棒次跟大橘哥顺一次，可以吗？是吗？快点，25分要集合哎！快进啦！你这里面是香的耶。当然。我以为是臭的。当然。啊，因为还没有上场啦，上场完下来才会是臭的。还是香的？还你确定？你待会再上来，让我闻一下。好香呀！你好害怕，因为我们刚刚陪陈思雅跳了一小时。还可以，我还可以。稳稳的，稳稳。他刚刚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怎么会想？你刚刚明明用吹风机吹你的身体。哦，曲艺可以，曲艺是香的。我是香的。你要看，是不行。你好害羞，没有味道。哎呦，可以哦。没有不错啊。小鹿来闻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闻小鹿一下，等一下我就会。跟那个什么小婷坐在正前方盯着大家，有啊，我刚刚有稍微去关。我从来没有看到他的表情这么慌，他超慌哎！他刚念我的时候，他念我说超慌，跟我们平常录影都不一样。真的假的？他有今天是不是？对，他没有在做效果。而且你不是陪他练习到昨天哦，还是前天？前天。怎么样？以师傅来说，我跟你说，他第二次来的时候就都记起来了。哇，花了很多，可见他有多想拍手。没有，可见他有多想入团。不是，可见他们团体最近比较没事哦。最近比较没工作了。他想说他可不可以就一打成名就直接进来？对，他想啊，他就是之后毕业之后，他就有无缝接轨，就是连甄选都不用了。
笑着，要不然你会收到一些不想发的照片。我一来的时候，然后我们那个乐天女孩的经纪人刚刚走出来就说，我跟你讲，四雅跳很棒哎，然后他们就说他可不可以来当练习生，不用，直接进来了，快点，哇塞，而且我跟你说，我刚刚上面看你真的很好，真的吗？就是我一直跟 Sam 他们讲说，天哪，他完全看不出来是第一次，就是舞蹈跟得上之外，表情也不紧张，然后有放了一首你没学过，我就是爽，然后你也可以跟得上，我觉得很棒，那个那个，我觉得很爽，我不爽，真的给你个掌声。小青在我旁边一直讲说，他可以耶，还可以。哎，等一下啊，这个愚人节哈，我要讲一下，我们的学妹思雅有可能把你们干掉。Oh my god！ 你听了有说她跳得比学妹好哦。喂，郭先哥。嗨，我是熊啦。啊，怎么了？没有，因为我就是因为上一次我们那个玩很大的时候，你不是说你要帮我算牌吗？就算塔罗牌。嗯。然后因为我最近就是心情有点不好。干嘛？绿豆在走。绿豆是谁？没有，我没有跟他在一起啦。哦。没有，我就想说，先关掉。你这个牌是在关电话，吓到了。